闽南语拼音练习单词种编读，人工出版社。第二部分闽南语拼音综合练习第16课。读讲练习。第一条，这安怎读？发言。第二条，这安怎读？断点。第三条，这安怎读？鼓动。第四条，这安怎读？动词。第五条，这安怎读？著作。第六条，这安怎读？落魄。第七条，这安怎读？落雨。第八条，这安怎读？发育。第九条，这安怎读？缺点。第10条，这安怎读？欠缺。第11条，这安怎读？示范。第12条，这安怎读？差别。第13条，这安怎读？热带。第14条，这安怎读？厨房。第15条，这安怎读？壮年。听写练习。第16条，这安怎写？报纸。报纸。第17条，这安怎写？新闻。新闻。第18条，这安怎写？土城。土城。第19条，这安怎写？勇敢。勇敢。第20条，这安怎写？旁过。旁过。第21条，这安怎写？当然。当然。第22条，这安怎写？万一。万一。第23条，这安怎写？无啊。无啊。第24条，这安怎写？楼梯。楼梯。第25条，这安怎写？天才。天才。第26条，这安怎写？公道。公道。第27条，这安怎写？相信。相信。第28条，这安怎写？家己。家己。第29条，这安怎写？制度。制度。第30条，这安怎写？胃口。胃口。作者单词中
校对陈金泉，出版人工出版社。